像我今天要，我们要在贴钻之前，一定要做一个动作，就是把机身本身的，就是机身表面擦干净。那你可以用眼镜布或面纸，在机身本身把油脂擦掉，因为这样子你贴的钻它会比较牢，因为任何胶都怕油。那因为我们今天有挑选主题的，所以基本上第一步应该是要把先把大面积的主题先摆上去，就是你看你要贴的东西，那你就先把它摆上去，先看一下你的结构 O 不 OK。 OK 之后我们就可以直接上胶。那记得你在贴这种亚克力的东西或是有凸起物的东西，你的背胶要上多一点。因为它附着的面积比较大，而且它的重量会比钻重，那所以说你必须要用更多的胶让它能固定。那记得要把它压紧。那相对的，像这种陶瓷的花也是一样。像因为这种类似像紫黏土的花，它可能会比较容易脏，所以你可以在做完之后，在这个花上面上一些透明的指甲油或是亮粉的指甲油，那它上面上一层保护层，那它的寿命会更久。那确定面积之后，我们现在就开始点钻。那像今天我设计的是比较华丽，所以我会放一些比较大颗的钻。用比较大颗的钻，让它呈现出更华丽的感觉。只是记得你在做大，你要上比较大颗的钻的时候，你的胶也要上，相对的要上多一点，因为它的面积也是比较大。那再来，我们就可以挑你的缝隙，花的缝隙间上一些钻，加强它的效果。那记得你在，如果说你今天你有上珍珠的时候，记得钻下面的胶也要上多一点，因为它的底部的平面没有钻这么平。对，因为今天这个主题是我们的钻都会用的比较大一点，那比较大一点其实你不用点多，点一些些它就会感觉非常的丰富。
记得只要把配色装好，其实就很容易了。